今日早起，伫咧中華豐原有2個人去吐蚵仔，因為無注意到時間甲流水，煞去拄到大樓，而且這水是因甲橫坎遮爾啊懸，加在附近有人看到，是趕緊甲救起來。2個民眾甲蚵仔坪游條條佇海的普節頂者，19早起10點外，海巡人員佇彰化縣豐原南蚵仔島這片海中進行救人離開的任務時，意外發現2個人佇海內，由海水已經到橫坎啊，情況是真危險。民眾無注意這個海潮，潮佇蚵仔島常常發生。去年10月有遊客開車來到彰化王景的海岸，直接徛佇福寶蚵仔島白頂檔，海巡輸液車、蚵仔車業者來支援，才法度順利離開。也若根據中央氣象署海潮預報，豐原沿海19即天佇11點51分左右會達到流電。死亡的民眾甲死亂的越南移工2個人，敢若因為頭一擺去撿蛤蟆啦，唔知影海潮變化潮佇遐，加在海巡人員甲護官漁民趕緊來救人。小艇組與鄰近友好遊民抵達民眾受困處，合力將人員救起，並安全帶返岸際。經救護人員現場檢疫處置後，由芳苑消防隊將人後送醫院就醫。2個人有小可切着傷，尾仔送去蒞林基督教病院救治。海事處提醒中部海岸海潮差異真大，民眾佇水域活動一定要注意天氣甲海象變化，確保自身的安全。記者綜合報道。